卫福部的假日轻急症中心头一届伫咧新正年间运作，行政院长杜英泰今仔日是去高雄感谢值班的医护人员。另外，根据疾管署的统计，今仔日这急诊是超过6000人，其中类流感就占3500人。一个去探视过年期间破病的民众，行政长杜英泰车三到高雄去视察假日轻急症中心 UCC 的运作，而且为免坚守岗位的医护人员，因为较早过年的年假，病院常常拢要面对急诊一大堆人塌伫遐。卫福部因为安尼伫全台湾设置13 UCC， 嘛鼓励病院开病床含诊所开诊来倒分流。2月15号就有43个病人，2月17号，大年初一。是看了61个病人，那2月18号初二，一共看了67个病人。初一的时候，大概全国的急诊的就医量大概差不多3万左右。那么去年是4万了，我们分流到这个诊所的效果也是不错。全台湾 UCC 看诊的人次对2月14 450个人，2月15 569个人，到2月17初1有1012个人，初2是1132个人。病人的类型是依发烧和呼吸道感染的上侪，搁来是肠胃道的感染，和囡仔急性的身体无爽快、外伤等等。不过因为过年是流感和落巴肚疫情的高峰，根据疾管署的统计，初2对流感急诊就诊的超过3500个人，落巴肚嘛有免2500个人。对因提过一摆呼吁轻症的患者会当去 UCC 看诊，甲急诊的资源留给当症的。这样的经验，明年我们来检讨之后，有需要我们就继续的来扩大来执行。我们在平常重要的连假日，也可以尝试性的、重点性的来发挥。对因提指出讲，卫福部已经编列16亿的预算，补助过年支援的病院、诊所和药房，内面的奖励金必须要有8成以上分配给第一线的医护。收入来嘛会检讨今年执行的成果，而且评估未来敢会扩大办理 UCC 的服务。记者综合报道。